松离合。不会走，因为现在是5档，我们要给点油，稳住离合，给油。因为现在速度还很慢，你离合抬快了的话，它就熄火了。油门也不能踩太大，慢慢踩油门，慢慢抬离合。现在速度到30了，好，到40我们把离合全部松完了，现在已经。